然后，不过我这里也要跟大家坦诚，我在做这个新闻的时候犯了一个简单但严重的错误，就是刚刚那个4%的那个错误，我在这个新闻里面一样犯了，而且我当时没有发现。最后，好，你可能看不清楚，但是我还是可以跟你讲，反正今天都来这里演讲了，没什么丢脸的事情，也没什么丢脸的事情不能讲的。最后，这边写说，快闪新技术的快闪记忆体的年产值约可达2亿台币，实际上是2兆。我写错了。好像有一点多哦，明明是很多，有一点多，对吧？那写错怎么办？后来我打电话进公司，请他们帮我改过来，然后并且跟他们说，所有公司内部的网页都请他们帮我改过来。那对方没有来抗议，我有去问，好像他们根本没有发现。这个我不确定啊，这个我不确定。但是这种就叫简单且严重的错误。对了，也是，但是因为今年已经1兆了，如果今年才500万的话，我就可以跟他凹啊，说你怎么知道2兆？啊，你又没卖出去。但是今年已经1兆了，如果万一那时候变成那时候变成2亿，那不就是大贬值吗？因为这是他讲的，写可光是他讲的。对，所以这是很单纯的、简单且严重的错误。说实在话，我也写错过新闻。写错新闻是每个记者一定会犯的错误。但是你要千万记得，你可以写错，但是你不能上节目。写错跟人家道歉，一般来说就比较不会怎么样。大部分的情况跟人家道歉比较不会怎么样。但是造假的话，一辈子都洗不干净。我第一次写错新闻的时候，我去人家的办公室跟人家鞠躬，就是到那边去，郑大哥你好，那个昨天那篇新闻是我写的，那今天来跟你道个歉，对不起，就这样子啊，没有什么不能道歉的，当记者没有比人家宝贵。有些人当记者很凶的，真的，我觉得没有什么那个。好，那一样也让大家看看其他媒体的报道，看一下公共电视。我们平常呢用手机照相或者是用笔电来看电影，都希望这些3C 的产品的容量呢能够越来越大。现在呢，国家实验研究院呢就花了1年的时间，研发出全世界最小的9奈米记忆体，容量呢可以到500G， 大约能够存上200个小时的 DVD 影片。预计呢未来5到10年之内就可以量产。用手机照相，用笔电看电影，3C 产品的功能越多元，越轻薄，容量需求却更多。因此，国研院花费1年时间，以操控氧原子近距离移动的新技术，开发全球最小的9奈米记忆体，虽然面积只有1平方公分，容量储存却能够达到500G。那这个晶片我们可以储存的量大概是200个小时的一个 DVD 电影，也就是说我们不需要买这么大的一个 DVD， 1颗就可以抵200片。这个只有手指甲大小的记忆体，却有着超大的容量，能储存100万张照片或10万首。我可以说这个单位非常的贴心，这个图片跟那个动画都是他们先做好的。现在的快闪记忆体的20倍，但耗电量却降低200倍。这个就是他们先做好的。它只要移动，这个一定不会错。原子这样的一个，而且是近距离的移动，所以它其实需要的能量非常的低。也就是说，未来来讲，一颗电池它有可能可以用得非常的久。目前市面上最常见的是32奈米的记忆体，国研院这次全新突破10奈米以下的开发瓶颈，开创出9奈米的记忆体，预计未来5到10年就能量产，渴望对台湾超过1兆元产值的记忆体产业增添更大助力。谢传林国华台报道。好，这是公共电视晚上播的新闻，但是这个记者会开在早上。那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都会让他播个午间新闻嘛，对不对？第二个就是给大家看一下午间新闻怎么报。我们要爱台湾一下，所午间新闻就是
来看咱台湾伫这开发这机体的这技术顶端有够新的突破无？这国家实验院啊，是讲开一段时间已经研究出来讲，全世界上细的这9纳米的这晶片。相比迄种用笔电看电影、生鲜产品功能哪都还，就哪紧哪无，用量需求又真济。所以我建议费1年时间，以操控让原子引起理所当然新技术，开发出全球上细9纳米基晶体。虽然二照这个是1公分，用量存放739%G。那这个晶片我们可以储存的量大概是200个小时的一个 DVD 电源，也就是说我们不需要买这么大的一个 DVD， 一颗就可以抵200片。这种有手的整架大细基晶体，超大容量会当放100万张的相片，10万首的 MP3 歌曲，甚至是伪造图书馆的文字资料，容量是即马快闪机体的20倍。为什么大家都跑去拍 iPad？ 因为是他讲的。不是，是因为这个人讲的。因为我们说你可不可以随便举几个例子，他就举 iPad。所以这不是实际营销，大家放心。它有可能可以用得非常的久。目前市面上常常看的32纳米基晶体，国内现时专心突破10纳米以下的开发困难，开创出9纳米基晶体。预计未来50-70年内让量产，有希望对台湾挑完产达的基晶体产业增加更较大的帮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好，有没有发现这些东西实在是很难发音，尤其是用台语的时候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发现？好，那再来让大家听一下广播电台。广播电台是比较不一样的。这是广播电台的报道啊，然后我大概剪的就是让大家配着听一下，因为那个档案我抓不下来，所以我是自己用录音笔录的，所以声音可能有点糊。那实际上它的声音是不糊的，还是让大家听一下。台湾的国中实验研究部纳米研究实验室已经寻求开发出全球最长的9纳米功能性电子式记忆体间接晶刀。这个新记忆体在经过不需耗电的情况下，1平方空间面积内可储存1个图书馆的文字资料。当然，这是电子产品的数个短小化，有无所发挥的可能性。这项技术预计在5到10年内进入量产。随着可持续3C产品对体积越来越小，以及容量越来越大的需求日益增加，如何能研发出体积更小、记忆量更大的记忆体，是全球研究人员稳定的目标。国家实验研究院的纳米研究实验室领先全球，开发出全球最小的9纳米功能性电子式记忆体间接晶刀，容量比先前快闪记忆体更大，耗电量更低。纳米研究实验室的何家豪博士说：“我们可以把这个容量呢，可以获取到比现行的快闪机体增加20倍。但是耗电量却会降低200倍。那通过这个技术在1平方公分之下，是可以储存一个图书馆的一个文字资料，而且几乎不需要耗电。那这个让资讯传递千国专项是有实现发挥的可能性。9纳米超功能晶体是何家华博士带领的研究团队，以操控两原子近距离移动的创新技术，改变连线记忆资讯而完成。这项技术可大幅简化制成部分成本，达成10纳米尺寸的记忆体连线，并大幅降低其耗电量。也一举突破开发10纳米以下记忆体的技术瓶颈，使台湾的纳米电芯技术向前迈进1大步。纳米研究实验室预计这项技术将在5到10年内进入量产，届时将对效能产值的全球晶体市场产生重大贡献。也希望这项技术能在2025年时有机会推进台湾与全球快闪记忆体的市场内占有10%以上的产区。此外，纳米研究实验室也将在明年与产学研究共同成立4到8纳米研究联盟，以近来所开发的纳米技术为基础，提供台湾产学研究的研发平台，并获取台湾半导体科技的人才基础。中央广电记者韩启贤在台北报道。广播跟电视有一个不太一样的地方，就是一般来说听广播的时候你是没有东西可以看的，而你会去上网，这其实是一种不一定每个人都会去做的事情。他在广播里面，其实你有没有发现，他讲的还蛮长的，比那个电视节目还要长。但是当我又没有东西可以看的时候，有些东西其实我并不是很容易了解。
比如说什么叫做9奈米功能性电阻式记忆体阵列警报？